台柱老在舞台上的时候，我就隐约发现，就是那一个，我要去为你。还真是又是为了蓝，当你带着笑容，非常气愤的用大连话说出我哪里像蒋劲龙，然后灭灯的时候，我非常非常非常确定的告诉你，就是那个女孩。你知道吗？当你为那个摄影师留灯到最后，站在三选一的舞台上的时候，我是多么的感动。长大之后。又一个傻傻帽。现在帮我拿张餐巾纸了。肯定没成嘛，现在行。这也太不般配了呀。到这个事情之后，他说你能不能办点正事儿？但是我不知道。你也帮着擦地呀，真好，好孩子，来擦，擦擦地，对，真好，乖，是妈乖宝贝儿。你帮妈妈擦擦的地，擦地，擦擦，擦擦。所以我希望你有一次机会，哪怕只是一个摄影机，我会证明。自己梳头发，冲着爸爸，冲着爸爸，哎，梳梳头发，对自己梳。Oh.